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别叫，别叫，太叫了。我跟小白，我们马上要出发了。今天离开阿里，走阿里北线317，先往尼玛方向走，然后去那曲。搁得下不？搁那边，那边。手机落这了吧？东西扔外边。这是脑子多臭啊！小白刚出来吃完饭，把东西又忘这了。这是什么？啊？啥东西丢了？手机忘了拿了。忘了把我的手机拿走了吧？都忘了拿了，都在。我看吧。拿着，我塞。我们就正式出发了。对。出发。在拍吗？尼玛县，今天预计到尼玛县，尼玛县是830公里。800多公里啊！看我赶到帅，能到吗？赶不到就到改辙呗。对。我们把油加完了，准备出发。对，别这样。出发这个是不是得唱首歌？唱。来，预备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我对自由的向往，天马行空的生涯。完了什么怎么唱？忘词了。不会唱，忘词儿。蓝莲花。哦。因为今天都赶路，也没拍视频。现在我们距离尼玛县还有72公里，今天跑了不到800公里，到尼玛县是880多公里。现在又有一个坏消息，我这个车现在发动机又有异响，我都不知道能不能坚持到湖北了。现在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见，我现在给油门，发动机哒哒哒哒响着了。消气声听了吗？很明显。不是怪什么玩意儿的，我真现在就是也挺肝颤的。现在属于我们是在这个清潭无人区呢，这车要坏这一块儿，我的下场不比小白好哪儿去啊！希望车跟我这个狼坚强能够坚持住，坚持到湖北，到湖北还有3000多公里呢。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反正现在我也不敢开太快，就是不敢过100，过100的话声音就更大。也不知道就是下到平原之后声音能不能好一点。感觉是气门拍子响，不是连杆响。但是听着声音啪啪啪的，也挺瘆人。然后我今天发现我这后边冒黑烟更厉害了，赶紧出西藏吧！我这个原本我还寻思慢慢走呢，如果这样的话就持续赶紧走吧，往回走吧，赶紧到湖北去修车吧。这个车再不修是真不行了，真变成狼坚强了。今天开了几个小时车了？有10个小时多了，快11个小时了。上午10点钟开始开的，现在是晚上8点42。绝对是战士，中途都没休息，就泡了个奶茶。泡了个奶茶没了。就泡了个奶茶。对。到小白这块是5000多公里，全程5000多公里。然后我跟小白说了，这个我俩分工明确，油钱算我的。你说啥？我坐高速跟吃，还有坐。这我都占老大便宜了，我跟你说。别闹，那是我占便宜了。都占便宜。咱俩都占便宜。哎呀，刚开始小白要给我转钱，我说咱俩别转钱了，反正原来也是 AA 的，你再接着 AA 吧。
我就出油钱，你出高速费。这油钱也不少，真的，一5000天5000公里700-800，基本上一天一箱油。不够1000，要是明儿跑起来1000一箱油不够。对呀、我这个在西藏这边大概得将近9毛钱一公里，8毛多钱一公里。嗯，除了西藏能便宜点，6毛多钱，6-7毛钱一公里。我需要众筹，有没有帮我众筹点的5000公里油钱？哎呀，我对啊，想有粉丝呢，请吃饭啊，这样的就可以减轻压力。我不需要讲，朋友们，我不需要请吃饭的，我需要我需要加油。我感觉要把我兜掏干净了。主要是我这个钱还没下来呢，应该我估计我到家了之后我就4大皆空了。都一样。我现在手机还用的是朗哥的手机。是用吧。我那个手机就是一种毛病，打电话没隐私，知道吧？只要你打电话必须开免提，因为那个听筒没声儿。对。换过一回也不好使，不是听筒的事儿，就是主板上的毛病。先用。我看前摄像头也不行。前摄像头可以啊。前摄像头不行。可以啊。这是蹲个人吗？不是。哦，吓我一跳。我蹲个人的。这里蹲个人，我这啥情况？其实，哎呀，这个北线这边风景挺好的，真的，一望无际，非常辽阔。然后这边的草马上要绿了，看起来那种浅黄色的。刚刚那个日落快落的时候，看起来更漂亮。睡，继续其实今天就不能拍了，睡吧，继续睡。你们就从这儿模模糊糊看一眼吧。然后今天呢也没有其他视频，我把之前我们去216的视频拿出来跟大伙分享一下子。很美。也很美，确实很美。但是那边因为小白这个事儿吧，也没成型，就把那个视频插到这里边，让大伙看看216国道上那个风景，无人机还有一些相机拍的风景，也是蛮漂亮的，一起看一看。就跟大伙说这些，我估计我送小白回家这趟行程，最快也得4-5天，这是最快的。顶天就是出了西藏之后，在高速上能跑得快一些。在西藏这边，现在阿里北线这边能快一点，等出了这个大曲，上317，上那个川藏北线吧，就慢了，对，就会慢一些，没这么快了。那边有时候车速啥的，这边车速车的少，可以跑，而且路上没有车。好了，看风景吧。
感觉我这车有点坚持不到湖北了，要坏晒呀！你给油门给大了，能听见那声儿哒哒哒哒哒，挺响的。下坡又不响了，你给油门还响。现在好像就是那个之前那气门拍子响，也不是啥响，但是我感觉是气门拍子响，不是连杆。连杆的话不应该这样。现在是晚上的10点13了，然后我们赶到了尼玛县，这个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响，也坚持到了。明天早上看凉车响不响，如果凉车不响的话，那问题就不大，那就是拍子响；如果凉车还响，那就事儿就大了，走不了了，就得修了。看到了这个什么当若营车酒店，今天晚上就在这儿住了。然后，我跟小白去吃个饭，明天早上继续出发。